如果你常常觉得自己的大脑好像内建了某种灾难预演程式，遇到事情总是忍不住往最坏的地方想，甚至觉得自己是不是想太多了，其实你绝对不是一个人。欢迎来到今天的解析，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个超级有趣的话题，生物学上的误解，也就是为什么我们的大脑好像天生就会自动帮我们找麻烦，自动去担心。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切入正题。心情研究所，用科学读懂你自己的情绪。为什么我的大脑就是停不下来？你是不是常常在心里这样呐喊？你看哦，明明什么事都还没发生，脑袋却像跑马灯一样，开始疯狂闪过各种超累的画面。等一下开会，我会不会说错话？万一这个专案彻底搞砸了怎么办？这些内心小剧场，每天都在无数人的脑海里狂飙。很多人因为这样觉得超有挫折感，甚至会怀疑自己：天哪，我是不是生病了？我是不是哪里出了问题？嘿，先别急着否定自己。今天我们就是要用科学的角度来把这件事拆解开来，看看到底这种自动开启的担心模式是大脑的 bug， 还是一项超强的隐藏版功能。好，那我们就直接深入来看看这个概念。要搞懂焦虑，我们得先把时间轴拉回超级遥远的过去。首先，请你务必记住这句话：焦虑绝对不是你的弱点，刚好相反，它是人类大脑经过数百万年演化，好不容易才保留下来的终极生存工具。想象一下，几万年前的石器时代，你是一个原始人，独自走在一望无际的草原上，突然，前方的草丛传来了沙沙沙的声音。这时候，你的大脑必须在0点几秒内做出判断。那只是一阵风，还是里面藏着一只肚子超饿的老虎？如果你神经绷超紧，把风当成了老虎，拔腿就跑，那你顶多就是白紧张一场，喘口气就没事了。但万一你太乐观，觉得哎呀没事了，结果跳出来真的是一只大老虎，那你的基因就直接在这里说拜拜了。所以你看，我们的大脑就是演化出了这种宁可错杀100，也绝对不放过一个的焦虑模式。在那个年代，过度担心可是能让你活命的超级优势啊！但问题就出在这里了哦，我们的大脑现在正面临着一个超严重的错位现象。我们虽然舒舒服服地活在高度发展的21世纪，可是我们脑袋里跑的竟然还是那套石器时代的软体。在现在这个社会，哪里还有什么致命的野生掠食者？取而代之的是手机里突然跳出来的死线通知，社群媒体上的一则酸民留言，或者是老板经过你旁边随口说的一句话。最惨的是，我们大脑触发焦虑的那个机制根本分不清楚这两者的差别，它会非常天真的把一则普通的未读讯息当成是生死交关的致命威胁，然后用面对老虎的那种破表强度来对付你现代的日常压力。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时不时就会觉得全身莫名紧绷的原因。那么，到底是大脑里的谁每天在那边负责拉响警报呢？来认识一下我们大脑故事里的第一位主角——杏仁核。它就躲在大脑的深处，体积虽然小小的，但它的功能简直就像是你大脑里内建的超高敏烟雾探测器。它无时无刻都在背景偷偷运作，疯狂扫描你周遭的环境，寻找任何潜在的威胁。一旦它稍微闻到一点点可能有危险的微弱讯号，它根本不管3721，会毫不犹豫地立刻触发你全身的警报系统。接着你的心跳就会瞬间狂飙，肌肉整个缩紧，注意力变得超级集中，随时准备好要跟别人大打一架，或是直接落跑。现在这最有趣的地方来了哦，请看看这个数字，0.1秒。根据科学研究，杏仁核处理这些威胁讯号并且做出反应的时间大约只需要0.1秒。0.1秒是什么概念？这速度远远超过了你有意识的理性思考啊！这就完美解释了为什么很多时候你根本还没搞清楚自己到底在怕什么，你的手就已经先开始发抖，背后也开始冒冷汗了。因为你的身体反应永远都跑在意识的前面。而且更麻烦的是，杏仁核其实有点笨笨的，它分不太清楚真实存在的老虎和你脑子里自己幻想出来的灾难。只要讯号看起来像是威胁，它油门就是直接踩到底。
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常常会对根本还没发生的事情焦虑到不行，因为对杏仁核来说，想象中的最坏情况跟真的遇到危险基本上是同一件事。呼，幸好我们的大脑并没有完全被杏仁核这个疯狂警报器给绑架，我们还有另外一个超给力的神队友，叫做前额叶皮质。如果我们把刚刚说的杏仁核比喻成情绪反应的油门，那前额叶皮质就是负责理性判断的刹车系统。当杏仁核因为侦测到危险在那边大鸣大放的时候，前额叶就会像个成熟的大人一样立刻介入评估。他会说：等等，先别激动，这个危险是真的吗？事情真的有那么糟吗？我们有什么办法可以解决？其实，一个健康而且运作良好的心智，靠的就是这两者之间这种动态的拉锯战。焦虑负责让你保持必要的警觉心，而理性负责帮你做出正确的判断，这样你才能决定到底是要马上采取行动，还是可以放轻松喝杯咖啡。那如果我们的心智一直处在极端状态，会发生什么事呢？这也就非常生动地说明了接下来的这个情况。当我们长期处在巨大的压力下，严重睡眠不足，或者是经历过什么心理创伤的时候，我们的大脑就会直接面临系统超载。在这种情况下，前额叶皮质这个刹车系统会变得超弱，甚至直接松掉，慢慢失去对大脑的控制力。你想想看，当刹车失灵，杏仁核这个油门又越踩越深，警报声越来越大，你的焦虑当然就会变得超级失控啊！所以，请大家一定要记住，下次当你觉得深陷焦虑泥沼的时候，千万别再怪自己是不是想太多，或是抗压性太低，这真的不是你的错，纯粹就只是你的大脑神经系统现在正在超载运作而已。既然我们懂了焦虑是怎么运作的，我们也要明白，偶尔焦虑一下真的是再正常不过的体验了。但是，到底什么时候我们应该要严肃看待它呢？这里有3个非常明确的临床讯号，大家可以自我检视一下。第一，如果你的焦虑状态几乎天天上演，而且持续超过了半年，这可能就已经超过了正常大脑警报的范围咯。第二，如果焦虑开始反过来管理你的生活，比如害你不敢去社交场合，上班完全无法专心，或是每天晚上都害你失眠。第三，你的身体开始频繁出现像是心悸、头晕、肌肉超级紧绷，或是肠胃不舒服，去看了医生，却又找不到任何生理上的毛病。如果你的状况中了这几点，那么这就是一个非常明确的讯号，提醒你，嘿，是时候停下来，好好评估一下现在的状况了。讲到这里，我最希望大家带走的一个观念是，如果你发现自己刚好符合了前面提到的那些情况，请你务必记住，寻求帮助绝对不是什么软弱的表现。恰恰相反，这代表你的大脑正在很努力地发出求救讯号，它只是需要一点外援而已。主动去寻求协助，其实是一种非常勇敢罩住自己的表现，而且这在逻辑上完全说得通，对吧？因为不管是心理咨商还是认知行为治疗，这些都是经过科学严格验证的有效方法，它们可以帮助我们重新训练那个疲乏的前额叶皮质，好好安抚那个失控的杏仁核。说白了，这就是在利用科学的力量，来为你已经超载的神经系统提供最实质、最稳固的支撑。在今天的解析结束之前，我想送给大家这句话，当做你们的秘密武器。下一次，当你又感觉到那种熟悉莫名的恐慌和担心涌上来的时候，先不要急着骂自己，试着在心里对自己念出这句话：好，我知道我的杏仁核现在正在触发警报，让我先停下来看看，这个威胁是真实的吗？这绝对不只是一句正向思考的鸡汤语录哦，它其实是一个科学开关。当你主动问出这个具体问题的时候，你其实就是在手动强迫开机你的前额叶皮质，把大脑的主导权从杏仁核的手里硬生生的抢回来。这就是你夺回大脑控制权的最关键第一步。所以下次当警报再度响起的时候，你是要选择让100万年前的原始本能继续控制你，还是要运用你强大的理性刹车来正面引起现代社会的挑战呢？把这个问题留给你们好好思考一下，我们下次见。